我觉得这种现象其实是需要舆论的引导，啊，我们如何去引导年轻人？我小时候也有偶像，我小时候偶像是雷锋，是董存瑞，是吧？是一些英雄，因为我们小时候主流给我们引导的就是这样。所以其实在这方面来说，我觉得主流媒体如何引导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还有一个就是对于艺人的引导规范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如何管理？有喜欢粉丝，有喜欢的这个追星，没有问题，我觉得这是正常的。年轻人都会有这种心态，怎么样去引导他？怎么样去树立正面的这种，就是偶像观？我觉得非常重要。当然了，除了我们的舆论，我们要规范我们的艺人，就我们的艺人如何去引导自己的他的行为规范，去让这些喜欢他的人能够去正确的、健康的树立一个喜欢他，对吧？所以我还是觉得引导是非常重要的，无论是家庭、学校，还有社会，这三方面去做。